土地跟养分，是。可是呢，企业的行销好像也很重要，是。因为这次呢，其实它就是一个连锁店嘛，也许到处都有。可是大家就觉得说，哎，你又不是制造业，为什么你有研发部呢？是。但是如果没有这个研发部，其实成立者他也很难出国去比赛拿到这个冠军。现在的企业其实越来越重视它的这个产品怎么样提升，怎么样更加竞争。那刚刚你讲到说，这种平价的东西，我为什么还要去把人送出去比赛，或者是一直充实这些人的基本的这个知识？那其实我们想想，麦当劳是不是也算很平价的东西？但它不断的在变化。我们看在中国大陆，不管是麦当劳或是肯德基，它其实都在找出怎么样吸引顾客。所以你说它东西便宜吧，但是它还是这个整个企业的成长，或是他觉得他的产品到了某种地步，他不会一直停在原地就对了。如果停在原地，你就是会被淘汰，失去竞争力。对。